嗨，我是 Easy， 今天我要来去剪头发。现在我在那个信义安和，然后要去找我好朋友 Nail 剪头发。这段路大概从信义安和走出来，十分钟嘛，因为他在那个远气那个地方。希望他今天可以让我变帅帅，变帅帅，别字又来了。那其实这一次我是第一次用小乙的相机下去拍，因为之前我不是去上海拿这个小乙相机，然后因为赶在日本前想要去日本拍，结果我从日本我根本没有拿出这一台来拍，我全部都用别的运动相机，然后结果拍出来的画质极差。我只现在懊恼到现在，不过没关系，现在开始就是一个高画质的时间，太懒惰了。然后我觉得有点可惜啦，因为日本有蛮多蛮漂亮的风景，然后结果没有很棒的方式呈现给大家。不过现在我还是没有打开 4K， 我现在一般只是用比较比 1080 Full HD 还再高一点的画质。不过没关系，这只是 vlog， 开心就好，对吧？而且我今天穿着我是新鞋靴 Converse 的新买的，超可爱的，而且有橘色的边边哎，而穿它其实就蛮开心的。哎，我走了15分钟，终于走到了这里，这就是我今天要剪头发的地方。它在一个有点像老旧公寓的二楼，味道蛮香的。这是第三次还是第四次吧？他是 Nail， 总是鼓励鼓励。是安室奈美惠。安室。你在那边做多久？3年。2年。那我们认识多久？10年。没有开直播。没有直播啊，等一下之后要进进去后面剪。而且我今天好，这试一下再聊。好了，我们今天要把我的头发剪，这边全部剪掉，看会不会变帅一点。应该会吧。这是什么样的角度啊？
不要自我介绍一下？很干哎。好。好吧，现在这边可以找他吗？好，我去师兄。新的 Monster Street。